后一位是是你条你要公布哦？对对对，这个公布哪像袂叫你的名对无？公布会问讲倒一个来宾什么物件 lucky 了？我嘛要讲噔噔噔噔，白边朋友。你的什么物件老高去啊？但是我想讲奇怪，咱公布的时阵袂叫做迄个人啊，对咩？就算讲是叫着证件，伊嘛袂叫对无？嘿啊，我会记伊是讲什么猫咪贵宾，对对对，你的什么物件 lucky 咯？但是你有啥，你才来认。对啊，而且因足巧呢，我之前当物件，毋是我当物件，我无当物件，袂使呢，呸！我听着人物件，伊去个服务台了，对，伊会问，伊会拍开问你讲，内底有啥？内底有啥？哎，甲会较认啊。对，伊才行李呢。我你讲我有一个手机 lucky， 嘿，对啦，我手机 lucky， 我足贵个台北呢 ，iPhone 啊，毋是有迄会使看家己倒位哦。我今日路顶讲，歹势，我手机去互人捡去，只甲我手机早，你会使借我找迄个我找迄个 app 无？哦，伊讲好，我走规个台湾，无是台湾，愈来愈大的范围哦。对，结果警察做好诶呢，一个查某警察，伊就是伫路边帮我找。伊另外一个同事就是拿卡电话互我，迄支手机啊。哦，就结果找着啊！哇，都感动诶！伊就打电话互阮朋友讲，甲伊讲某咪人叫伊去倒一间派出所。我其实伊就讲，来你倒面有啥物？你有啥物？我讲，哎呀，警察先生啊，你我手指痕订者就对啊。伊讲哦对呢，好开就走。请问即摆无迄手指痕要安怎？目睭。毋是，你讲目睭看者啊，但是伊就是无创啥，伊创啥要互你看。我有想讲，确认是毋是你本人？对咧，你做巧啊！我拄仔想讲我倒边伫轮播，你问讲我倒是只猫我三四只呢，伫你轮，我那只是倒一只。对咧，我若开就是我手机啊咧。即摆嘛毋是有迄密码，嘿啊，用密码开啊。你个人上道理，好，咱结束这个话题，互咱继续听。到底。大家好，这是公司大开拍个节目，来听我白边。咱节目会透过对话来小个一寡生活上的台语词。也有甲观众朋友写批用台语念出来，你拄则是无个小解是毋是有卡掉咧？敢有？还是无？你是我 PTSD 啊咧？always PTSD。无道理就是安尼啊。我拄仔想着啊，开场讲的迄个就是讲，伊问你倒边有啥物迄个，我是设想讲吼，你是无密码的人。因为有一寡时大人迄是无密码，是，伊得看讲你倒顶有啥。对啦，对啊。迄当阵捡着你手机啊，迄个人甲我讲啥？有啊，警察先生问讲啥，我的手机死过走啊。伊讲啥？伊讲吼，伊就伫咧北德路捡着啊。但是伊想要去踅迄夜市啊，所以就过去迄上山区啊。什么意思？一般捡着毋知随送去迄派出所。伊讲伊等踅过踅了，伊才要甲手机家己还啊。但是我讲我毋是去追踪对无？对啊。伊先甲手机炸倒去伊的饭店，佮甲手机炸出去踅夜市。安尼明显就是想要甲炸走啊！伊尾啊，佮踅一连，警察靠伊一直卡，伊才送倒来迄个派出所。安尼，伤激动，你看激动者，佮弄麦克啊！我毋知听众没有听到，但是我先解说者。代志过就好啊啦。对啦，我手机来就好啊。我当时心足疼的呢。是安怎？我惊我手机无去啊！你手机来去，你袂心足疼的啊？会啦。先莫讲我都买新的手机啊，内底有做者相片的呢。嘛是啦吼。对啊，你平常时讲一直传啥？传去迄云面顶啊。欠咧啊！无呢。对啊，所以你手机来去你相片迄，你看一寡回忆啊，一寡啥物啊相片。我可以哪会顶悬？哪会无去？你知无？重新点入去，重新点入去，你若无迄认证码，你若无开迄刷顶档迄扣做的，你有条写袂过呢，全部都无去安尼，乌有去呢。安尼毋通甲手机拍毋见吼，较细致者。细哦。我是伫遐 lucky 去用 Q 去呢，安尼真 lucky。好，继续来咱的 lucky 的主题吼。好，过来是永和的梨啊，下来批梨啊又加一个嗨夸父，嗨梨啊，安尼知啊？所以咱叫伊嗨梨啊呢，嗨梨啊，你要变调哦。嗨梨啊，好，高主的小编您好，我是出世伫嘉义，即马居伫永和的嗨梨啊。看到6月主题是 lucky， 本来想无啥物通写。尾后听到后边讲会使写 lucky， 我随想到阮兜捌饲过2只狗仔，拢叫做 lucky。自细汉，阮兜就有狗仔伫咧。头起先是亲情假饲的一只狗母，叫做鸡比，伊会甲一只猫公做伙耍。亲情甲鸡比带转去了后，生一只狗公互阮。
阮甲号做小白，抱伫门口埕顾厝。伊真乖，袂黑白乱吠。毋过有一工煞无去，阿公怀疑伊是互人偷掠去。过来就是 Lucky， 是捡到的狗仔囝，伊会借阮阿母饲的鸡仔，互阮阿母起身攞命。毋过 Lucky 活无到一岁就死去啊。刷落来，阮阁捡到2只狗仔囝，一只乌的嘛号做 Lucky， 一只白号做小胖。小胖真有力，甲房仔门的下巴仔弄破去。阮阿爸用房仔甲门补起来，伊煞用跳的，跳要4尺悬，敢若为着要看门骹口，真无彩。这2只狗仔囝嘛，逃袂过肠炎即种狗仔济，带去互医生看才知影，狗仔济无药医，敢若会当注疫苗来预防。煞后捡到的狗仔囝，阮着拢有照去讲带因去注预防针，毋过性命的考验过来啊！一只嘛是号做小白的狗公，有一工煞直直扫，大气喘袂离，紧带去兽医遐。兽医随抽血验着心丝虫，是一种对蠓仔顶来胃病寄生虫。猫仔狗仔若无定期头虫，挺后虫囝带入去心脏，愈来愈侪，佮愈生愈长，就会若碰死结规球，甲心脏塌掉咧。虎、猫、狗无法度喘气，一摆搁一摆的送别，互阮学着教训，互阮搁较认真看待生命。阮兜即马2只狗公主注预防针，头虫无一项落狗，看因食饱困，困饱食，有影是有够 lucky 的啦。其实阮有够头毛，嘛是足 lucky 的。还阁有，阮的狗仔拢毋是买的哦，毋若猫仔、狗仔，其他的动物嘛莫买哦，因为因拢是一条宝贵 lucky 的性命。我是银河的莉亚，多谢大家。还阁有相片，就是阮兜的2位公主，大家爱来看哦。哇，高水噶，你有看相片哦？有哦，黑色的，足高水的。阮共种的，阮共种的，你共种的，你毋是猫仔牌。你啊，迄白边有送礼物互你啊，你 NG 啊。气节，你看气节啥物事？你有听到？我听到，我听到啊！气甲用来闹，伊毋伫讲话，我讲啊！你知影我刀咧2条咧，你知影？我刀啊举出来啊！倒位有刀啊？你等下你就知影，你用留疤时阵你就知影。啊，你毋是猫仔牌？猫牌就袂使介狗，袂使。我介意即世间上古锥的物件，包括你。好，多谢。这敢算是啥物土味的情话？我毋知还没讲啥。你怎是甲我吐槽？啊，你即摆想想拢安尼，多谢。了没有？你看经过5年了，白边即个冰山去互我扬起来，伊即摆已经大方接受我的爱啊！你有听出来无？这嘛算是我的 lucky 啦。后来应该记转嘛是会记转啦。譬如讲啥物，先困到底了，白虎啊已经困过啊。先过克洛斯吼，先困过啊，已经困足侪摆啊。好，讲到这，阮兜细汉饲做狗诶，我之前敢无讲过。有啊，你有讲过啊，你讲迄细细只诶迄啊。不是，神经袂够。讲笑诶啦，是大家讲伊做安尼神经啦。因为你细细只诶啊。对，阮兜拢饲狗，我是大汉才变猫派。哦，敢是？无我细汉拢去偷摸厝边诶猫诶。好啦，就是你会叫迄个年代，两边拢有目着。对，迄个年代啊，猫就叫咪咪啊。啊，对，狗就叫 Lucky 啊，啊无叫乌的啊，狗啊，对啊，小黑小白，嘿啦，无啦，看伊啥物模式啊？骷髅甲西罗啦，迄是日本人，南妈人讲骷髅甲西罗啦，迄敢毋是魔法阿嬷？阿扁，啊毋是小扁，创啥？咱最近有迄魔法阿嬷啊，所以咱使讲啊，有啊，听众朋友嘛拢有伫看。讲到骷髅甲西罗，我捌听过一个谜猜啊，嘿，你讲，你敢知是安怎黑狗就是爱叫小白？那是黑狗，毋是叫小黑，骷髅啊？毋是，啊无咧，因为我摸西罗伊，西罗都是白色的。赞，听众朋友，你若想要知影啥，我的态度遮尔无先困哦，你去听后壁就知影。我在萨库拉有做出来互你啊吼。萨古拉是啥物啊？你这个排场我有做互你，你有做欢喜的无？我问你是安怎啊？我嘛有甲你笑者啊。好，多谢。只是笑者较无先困安尼。啊，还有小黄啊，对啊，黄的啊。啊，台湾就是乌的、白黄的啊，还有啥物色的？哎，普的，全部蓝做灰色。哦，
迄叫啥物啊 ？mix 啊，有迄啦，虎斑呢？虎斑哦，啊虎，伊就叫啊虎。小虎。啊虎，你袂怪做对打机。啥物啦？我毋知细汉拢会讲即句。无头壳内底拄则听过想着，就甲我拄则迄个欧摩西都会共款，迄是雄拄在头壳内底浮出来的。趣味。好，我感觉雷啊袂歹呢，伊无因为讲即个性命消失去，全放弃，伊嘛是做认真的，一只顾过一只。我感觉伊真正嘛是运气无好啦，因为你看迄肠炎嘛，迄一寡物件，可能是肠来的时阵，哇，扣蛋的时阵，迄狗仔体质本身就无讲介好。哦，有可能。但是伊无因为安尼怎累积，伊一届学习了。你看，即马因两个高公主安尼，对啊，过甲真好呢。我是金，毋是学金安尼。对，我本来是要讲吼，伊高公主啊，我是十小姐呢。无好笑。OK， 拜。多谢你的分享哦。但是有一寡人就是，若是饲动物伴，啊，若因走去都毋敢去饲啊。你讲我呀？阮隔壁，较早饲一只叫胖安尼。哦，迄走的时阵好甲。我嘛无法度想象，阮兜的猫仔无伫个位安怎呢？嘿啊，可能迄当初就是即个节目结束的时阵，因为都无乌边啊，无你去找一个新的乌边，甲你乌白变好啊。希望恁兜的猫仔食饱岁。你即个时阵你爱讲，除了你以外，我袂有别人。你讲啊，后一位。你啊，你的迄对话去互阮拍转去啊！会袂使，咱即个配啊长着，咱搁直接开讲。哦，好。咱一集可能连无3张哦。哦，无安尼后一位。好，后一位是美国的红金。红金你好，红金总算来啊！对呢。红金讲，黑白变恁好，为着要表示家己真正是铁粉，当然一定袂当甲即个6月份的批闹交去。无毋对，我要讲 lucky 相关的代志。毋知影黑白变敢会捡涂骹的银角啊？我以前吼哪像拢袂捡到钱呢？毋是无想要捡，是根本无看到。会记得印象真深的是，我大学时阵的好朋友，甲我做伙行伫路年的时阵，伊会行咧，就向旧落捡一个银角起来。我根本啥物都无看到啊！就算讲我行路的时阵向涂骹金看，嘛是敢若伊看到，我煞无。来美国了后，听讲落伫涂骹的1分钱的银角号做 lucky penny， 捡起来就会当甲好运捡起来。可能是美金1分钱的价值真正是收价啊，3粒佫无到台湾1箍呢。所以讲吼，这个讲法是要鼓励大家甲钱捡起来。啊，毋过就算安尼，我也是捡无。我迄个好朋友来美国的时阵，佫一届甲我示范，涂骹4格拢是银角啊。啊，毋过敢若我无看到，我真正想拢无，这是啥物道理呢？一直到要30几岁的某一天，我开始会看到涂骹的银角啊。大家出门买物件，拢会伫咧停车场的涂骹看到银角啊。连续3摆以后，我就发现讲，我的腹肚内底有阮兜的细汉的，说落来，规个有生的过程当中，就是4个捡银角啊。生了后，继续一阵仔，一直到阮细汉的2、3岁以后，才开始无遐接捡到。啊，毋过煞变做带阮细汉出去行咧，伊会看到涂骹有银角啊。虽然讲有一个合理的解释是囡仔离涂骹较近，较会去看到涂骹的物件。啊，毋过我带阮大汉到第2的时阵，伊嘛无啥会捡到钱啊。真正是非常特别。以上就是我即届6月份主题的分享。毋知影黑白变亮到倒位的时阵会开始发现，其实我投稿的内容甲 Lucky 嘛有关系。Lucky Penny 根本就是甲 Lucky 甲 Lucky 技巧的结合做伙。黑白变上题目的时阵，一定嘛无想到讲这2个主题竟然会使结合呢。请大家拍鼓励一下，谢谢。我是红吉，感谢大家，哈哈哈哈。P.S. 美国政府伫旧年底停止做这个1分钱的银角啊，所以 Lucky Penny 要行入历史啊。以后毋管是 Lucky 无 Lucky， 拢捡袂到别人 Lucky 的 Penny 啊。厉害啦吼！上尾阁出一个这个搬喙金来，我念啦。红姐，你去听后壁都好笑的啊。咱今日2个是安怎？你是毋是上头前甲大家讲，爱听个上尾？我一个建议哦，拜，无听是因兜无彩啊，无听就是恁 lucky 无够 lucky 啦。但是我甲你讲哦，我拄仔拿2批的时阵，你知影我头壳内底是啥物画面哦？有新的画面，对，有新的画面啊。其实伊内底是一个阿姨哦，阿姨行行拿个眼角出来，伊就弄一个，啊，弄一个眼角出来，弄一个眼角出来，生游戏哦，伊囝带仔呢，袂歹啊，真正是伊个生出来了，对，生出来了啊，对啊，继续捡啊。人讲娶某前生囝后，安尼伊就是捡钱捡到生囝后呢，安尼是一个带仔囡仔，啊捡敢会使捡较大圆咧。
你讲捡迄3粒无甲咱1箍呢？啊，都较大的就变纸票啊。无要紧，但是我感觉迄就是你的好运，你的好运就是安尼一点仔一点仔捡起来。对啊，豆豆的累积安尼。对啊，真古锥呢。嘿啊。啊，你敢是路顶捡着钱哈？有啊，我前2阵仔才捡着5箍。啊，你有甲加开哦？无呢，我甲伊捡起来放咧。加倒啦，那毋是讲捡着钱，就是咱甲伊关出去，无是迄个随开掉。对，我嘛是听，但是5箍尔是要开去倒位？要甲你搁听3箍去买一个添钱安尼。啊，拢是甲伊轻一个，轻到10箍安尼。5箍会使买啥？啥物拢买无？5箍啥物拢无买无？你使买一张邮票？可能去柑仔店，你使买一张买糖啊？买一张邮票啊，无你写批啊？搭伫批桶面顶。无采人的钱，讲笑诶。对啊，5箍会当买啥？你对啊，若是100箍，我就随摕去开掉啊。无，我会甲关出去啊，我会关去迄超商啊，有迄落去南山所在。若无就是去迄土地公庙还是创啥，甲伊关出去。哦，你想有一个讲法哦，进前有一个人甲我讲哦，讲啥？你若是感觉你最近卡有无？还是讲倒位怪创啥？无啥顺就对啊。对，这时阵吼，你就是经过土地公庙，还是讲经过领导，还是讲经过啥物庙啊？你就甲你裤底仔认认的，还是讲钱包啊认认的，看卖。你若是有一寡蓝山的有无？5箍1箍，还是讲啥物13箍，创啥？你也认起来摕去关。全部的金角啊？毋是啦，蓝山的啦，较小起来。哦，比如讲你若内底是100箍，你就买。啊，但是你若是有一寡有，所以我看我的钱包啊内底总共有偌济钱。免，我是安扣你那麻烦哦，你安尼就毋是迄个感觉，你知道？你就是爱凊彩拍开啊，看讲啊倒位安怎，啊就是甲伊关出去安尼。人讲就是你甲伊一寡较无好的所在有无？开支消灾啦，啊是甲伊化掉安尼啦。了解。我摆才试看卖啊。好啊，我因为安尼我南山拢无去啊。有一天我要买糖爱薯，我看那欠10箍，拄则关出去啊，关掉。对，而且你嘛知影讲，我身躯喊你炸钱。对啊，我去到一个所在，基本上手机啊，对，若无法度用手机，总拢做烦恼的。啊，佮讲着手机，对啊，佮这个人手机啊，佮落去，无在你手机啊排伫身躯顶啊。对，我你讲，我真爱8、6啦哦，我拿手机啊无走就无爱登去摕啊。但是有一天，你会记我有2、3摆拢走登去摕，因为咱上班用手机啊无法度。嘿啊，对啊，若无法度做工课呢。啊，但是讲着红金，嘿，咱6月就是做侪熟识的朋友来投批，拢伫问红金。无啦，最近毋是迄骹球，嘿，啊有一个骹球的迄电影的金句，对，就叫我感觉着大家拢转来啊。嘿，哦，你要讲你今日看批的时阵，你感觉着大家拢转来。对，迄阵收批的时阵足感动的呢。哦，嘿啊，红金啊，像阮即摆录音都甲你哭啊。哪里啊？而且大家的批愈来愈长安尼，安尼是好代志啊。对啊，就甲咱当初是设定的共款，一集念3张批安尼。啊，对。对，但是我感觉最近就是最近安那，伤感动啊。讲袂出嘴感动噶，其实我拄仔想要甲你吐槽啦。安那，我本来要讲，哦，最近就是迄字伤细啊，看起来若像无遐济啊，但是结果看我目睭就疼，结果其实是足济。足济啊！你莫遐欠好无好？我老啊呢，我被阿嬷老啊，你知无？欠钱，毋是，我被阿嬷老啊，你知无？你字较细咧，你莫 NG 我袂要紧诶。你字较细，你家己个 NG 呢？你讲我 NG 就准准无来去买一支汉物件好啊？不是讲什么汉物件？你汉物件你安尼看个有分段，别个开讲啊啦，不会坐着。你搞后盖音较大咧啊！好啦，即摆先休困一下来听别人念啦。你觉得咱即摆咱即届批真正感动呢？对啊，有超过2个以上有声音的，赞啊！咱真正是有声音的批是嘛？大家继续吼，我出运啦！我被妈妈出运啦！继续讲，好来你听。听你讲，听我讲，心听爱甲小编讲，无聊就听大夫讲。大家好，我白变恁好吼，我是大夫。即摆讲到的lucky 的话题吼，我就是要请问恁讲，恁细汉时阵，应该是讲恁即马阁有拄着即款情形吼，就是大家伫厝内咧食饭的时阵啊，可能是你的爸母，也是恁的领导的四大人，常常都讲啊，想当初吼，大夫做一件代志是有够闹气的啦，就亲像即款吼，我毋知是安怎，因就爱讲咱细汉时阵发生的迄个见笑代吼。
所以我就想到一件代志。伫我细汉的时阵啊，可能是差不多10岁时阵吧。阮兜去迄个新加坡，迄个时阵呢，我就记得我有派一个珠仔骨的模样的牌啊吼。毋知是有一天暗时，可能是迄天暗时的表演伤过精彩，还是安怎？过顿工咧，阮老母就甲我问讲，你迄个牌啊是倒位去啊？咱就无看你伫咧牌啊。我就悄悄发现讲，我感觉甲我家己的迄个牌啊落去啊呢。结果恁知影即件代志啊？因为迄个时阵，迄个暗时，阮母也有甲我翕一下相片嘛。迄个相片顶悬，迄个牌还阁伫咧。所以咧，阮转去台湾了后，阮阿母就甲迄张相片啊后壁写一句讲，即个时阵的大夫迄个牌啊阁伫咧。过顿工咧都无去啊，安尼阁无煞了后，差不多每一年过年的时阵啊，也是拢总就是大家做伙食饭的时阵，阮老母就足会甲即件代志摕出来讲的。我现在感觉是足见效的。毋知大家敢有拄着即款的情形，就是你可能已经30几岁、40通岁，你爸母嘛是足爱甲你细汉时阵见效代摕出来讲哦，真正是毋知因想要讲到当时哦。我感觉这嘛是每一人家庭内底一款笑亏啦。好，就安尼，拜拜。奇怪，伊有开着因咧无收尾。对啊，大夫你会收尾咧？大夫你还无认真哦，你去想一个收尾啊？对啊，这是一个完整的节目，你知无？大夫专属的收尾。对，你到时阵你以后投稿我投10篇，你会使家己加一集，可能你家己的 podcast 安尼，甲大家讲这是你练台语的过程。哎呦，袂歹哦。哎呦。讲到这，恁兜的人敢会甲你闹开？啊，足食的啊！真的吼，我想袂起来呢。可能是我性地伤歹，阮老母甲我闹开时，我拢会使性地。可能嘛是有啦，你会使性地哦？我会计小转上去啊。哦，无啦，讲笑的啦。我即摆一刚刚去互哎啊，我感觉我行甲骹行转去，即件代志可能去互讲一世，对无？自从我骹转去到今已经几冬啊，是咪大家拢行你等下骹转去哦？你敢毋是你家己世界讲的？你会确定呢？有啊，你甲足侪人讲过啊。讲啥？讲我行骹转去。迄来宾讲迄你伫啥物所在？迄是骹转去？迄转骹的所在啦。我是讲咱同事你甲我吐槽，因为我当时毋是行涂骹白白啊，我嘛就是安尼，那想要摔落安尼。爱咱同事啊，咱主管讲，你等下骹去转去，你骹保重，你比你搁较关心你的骹啦。对啊，因为我请假伊甲来甲我换骹。好，恁兜的人吐槽你啥物？就是细汉定定发生一寡较歹势的代志。譬如讲，就是我甲阮迄即辈兄哥，因为阮差一年啊，所以就会定定做伙下课啊，转去厝。无相拍我就是行一个就讲摔落水沟底。哎呀，我巴肚就疼。你塞骨的对啊？就讲我帮你排册排啊，你紧转去啦。所以你就用走的等于白数。对啊。恁主管敢有想着讲你伫讲即种歹势代时阵，佫会讲着屎。我即摆唯一想到就是即件代志。我想起来，我有一件代志，细汉的代志，阮兜人一直会讲，甲屎有关系？无。你讲。因为我应该有讲过呢。我讲我细汉有一摆放无去，结果我细汉阮遐就是做招啊。我就是出去看人闹热啦，结果我行到放进去，因为我人做细汉的。对。结果我行去，甲一个卖水果阿姨讲，阿姨我行放进去啊，你敢会使敲电话去阮兜，叫阮老母来甲我接。迄当阵阮老母因拢感觉讲囡仔无起来，你找拢无。叫迄阿姨就甲我斗3工敲电话转去阮兜，阮老母来甲我接无。对。阿姨来时阵，你知影我咧创啥？我伫遐食人的果子。对。我就伫边仔甲人开讲啊，完全无一个囡仔放无去的感觉啊！我老母就想讲，夭寿遐细汉的囡仔，安尼走出去，佫安尼，佫巧呢，佫怎样叫人敲电话来呢？对啊，算真巧啊！对啊，但是你应该无行足远的啊，有呢，一个大路，离阮兜差不多行路，所以毋是恁去穿安尼，是阮迄个咧啊，但是已经下过一个大路啊。因为一般囡仔袂走过大路嘛，你也是伫咱即个社区。咱即个区嘛，120号，你一定是即附近嘛，囡仔人骹较短啊。无呢，
我咧行，行过一个大路，你嘛真高惊。我嘛是，其实我当初是拄一个田安尼无说是甲行过，想遐是倒，遐看起来金金，结果是迄湖水高大迄电火啦。自细汉我就爱看电火啊，大汉嘛一直看电火啊，介金金水水安尼啦。了解。啊，佫有迄样，安那？我细汉看人台顶唱歌，伊使摕迄毋知啥物地箍啊，啥物件转去我。我甲老母讲，我嘛要去，去台顶唱歌，对，去乌白唱啊，就是为着要摕一个物件转来安尼。哦，对，这嘛会去互讲，但是我感觉这听起来是咧甲我学乐呢。对啊，毋是啥物见笑台啊。对呢，啊，见笑台就是我行甲家己卡转去啊。这是大汉的代志哦，听众朋友。你就是你搞啊？踢球，毋是因为大夫讲细汉嘛，啊，你这是大汉的。大夫话你讲，你迄细汉时阵做这种代志，哪会讲你做古锥的？对啊，我这已经是大汉卡转去，我去用讲较老，这个较见笑。大夫，你安尼听，有感觉心内有较平衡无？对啊，就是我感觉囡仔就是就食甲物件放无去啊。对啊，不然是啊。嘿啊，一个歹啊，袂紧啊。对。大夫，我甲你讲，一定是你拍迄个猪仔骨的骹网消古锥的，你老母才会记掉。哦，而且你看伊个特别去迄个相片后壁，甲伊写起来。对啊，就表示讲，伊感觉迄当阵你做古锥的啦，就纪念的无希望伊家己袂记哩，所以才甲伊写起来。对啦，这就是深深的爱啦。对，叮当，嘛无法叮当啦，讲起来啦，讲起来。哦，讲到相片，我想到另外一个见笑台。什么？你个有啥物代志？因为迄我是足细汉的时阵，所以我是听阮阿母讲的。就是迄相片啊，伊就甲我翕相嘛。啊翕了，我就坐一个迄可能是花台边啊，啊伊甲我翕相，哎，笑咧花台翕了人无去，叫我摇着倒相呀，笑咧花台内底，哇，倒头插的对啊，我插花。结果咧，伊偌久了才发现。当场就发现啦，我就是等迄相片照出来，无啦，迄当初爱用洗的啦。哦，囡仔哪无去啊？伊看你当剪较大汉，无怪你这样头怪怪。无，迄是后壁白白，后壳是吗？去壳掉，白白啦。我等下检查者。你看，安那时间去到啊？哦，叫你莫开讲，你去搞开讲。我若感觉你讲较济哈。我白听。咱后一集绝对要甲这配了，绝对。无咱迄7月份，毋知个看当时。讲到7月份还无人投稿呢。啊对啊，跟对。你毋是要迄香根弹？有啦。安那，咱的大夫有来啦。我昨晚去检查，要录音之前我去检查。有大夫，我感觉咱是毋是甲7、8月份的主题放做伙啊？对哦，若无到时阵咱会欠过年哦。咱一直欠，尾仔就欠过年哦。对啊，可能哦。而且我感觉要听众问一个问题呢。问啥？你是希望我后礼拜先听小编，还是后礼拜先听配个电话了？做一个解脱，还是讲要先听一个别项南参一个？我是希望甲伊切开啥呐？我是要换一个口味。然后面我嘛是感觉莫一直连续配啦，我加 NG 会加甲笑起安尼。对，好酒啉红茶，所以还袂念着会配。恭喜哦！恭喜！你敢有考虑过因的感受？袂要紧啦，因就是较后壁才投稿的，较我才甲念出来就好。袂，但是阮足欢喜的，恁放心，阮绝对会甲恁的配念好了。一定会啦，免烦恼。袂看到过年啊，过年前至少一定会念了。过年真别个主题啊啦！对，而且迄天空写批来，我才发现讲，咱其实以早的主题嘛有讲过，啥物物件？譬如讲鸭蛋这样，嘿，咱讲到啥物鸭蛋礼物啦、交换礼物，其实咱主题讲过呢。对啊，咱做这交换，无咱是交换礼物，过来交换废物。好，我以后改进。啊，若是无废物，就是礼物。哦，咱今年就是海音啦，尽量上海音嘛，安尼就袂甲以早顶打去吼。对啊，换一个无共款的。那是明年我头壳哥阿达妈控鼓励的时阵吼，无一定有明年啊，无紧。好啦，安尼就好，紧收尾啊。好，那呢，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，感谢大家收听，下礼拜请继续收听。有啥物配信，做回来听黑白边，多谢大家努力。讲话啊，创啥啊？等啥？我被吹着。等过年哈，你毋是讲你背起来啊？
伊真乖，袂乌白乱，不。伊会遛阮阿母饲的一个鸡啊，你到底在创啥？一只白或者小白，毋是。讲你小白，你饲几只小白白，你就叫小白啊？歹势，甲蚊仔问的下半扎总拔去。卖做好个哦。有一关。你讲啊，是毋是你做好个？目睭看无，就像那食饱啊呢，阿戏啊呀，目睭看袂清楚。哎，哦，有你有讲过细细只迄种嘛？对，烧掉的鸡龟。先加一两万。伊讲是安怎乌狗？乌猫没，我摸洗豆液。你错啦，把我的笑话讲出来。是啊，我家己人居然一个点来。我觉得唯一听过是有记伫的，等我先加掉。米菜啊，伊是米菜笑话。大家出门时阵买物件，拢会停伫涂骹的停车场。啥物啦，拢会伫停车场涂骹啦。谁会停伫涂骹的停车场？毋是，倒一个停车场是起伫咧空中。你不讲我这个话，我这 NG bug 足大的呢。Lucky Penny 根本就是甲 Lucky 甲 Lucky 机卡的几秒做。你若是感觉你最近啊卡，不是卡，你卡。